姐，我也不舒服了吧？我来擦，你歇着。哎，我没事儿。小雨，你这两天照顾我都没怎么休息好，今天早点下班吧。我不累，今天帐篷不在，这么多活儿你一个人干不完。小雨，这段时间姐让你操心了，以后不会了。哪儿的话，前段时间你一直操心我和我妈。姐，你对我们这么好，我想就像现在这样。 照顾你一辈子，那怎么行？你还这么年轻，要努力去实现自己的梦想，还要找一个属于自己的好姑娘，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。你要过得好，姐才可以安心。结不结婚，我也不结婚。你个小屁孩，跟姐比什么？我是让你多为自己考虑，听话。 早点回家，你妈妈还等着你呢。可你身体还没好，真的不需要我陪你。哎呀，我真的没事儿。那天我是抽风，喝多了说胡话，你别放心点，早点回去吧。那好吧，我先走了。记得晚上要是失眠或者身体不舒服，就给我打电话。回去注意安全。